放军报记者，不解放军新闻传播中心融媒体作者于薇薇、徐新斐。12月8日，远万号船队在太平洋马玉定海域圆满完成嫦娥四号探测器海上测控任务。从2007年嫦娥首飞到如今的嫦娥四号探测器任务，成功实施近月制动，中华儿女探索浩瀚宇宙，让月亮不再只存在于神话故事中。今天，让我们穿越穿你身来，来到远在茫茫大洋上的远望七号船，认识几位铿锵玫瑰，听一听嫦娥姑娘们的故事。01，沈绿尘在海坨作业。沈绿尘来到远望七号船刚满一年，对于一个北方小姑娘来说，出海更多的是好奇和新鲜。上半年首次出航，陌生的航线，恶劣的海况，让很多老船员都产生了晕船反应。驾驶室作为全船最晃的地方，她咬紧牙关告诉自己，坚持坚持坚持下去，自己可以克服晕船的。故事却没有像励志小说的结尾那样，她最终还是倒下了。岗位上的同事让他回去休息，他也不再逞强。从驾驶室出来的他面色苍白，欲吐又止，扶着墙慢慢走回了宿舍。次日清晨，旭日东升，熟悉的岗位上又出现了他忙碌的身影。在此次嫦娥任务中，他的身上已毫无稚嫩的气息，经过大海的锤炼，他已经能够沉稳应对各种复杂海况，处理各种突发情况。02顾敏今年22岁，是远望七号船的第一位女舵手。连车都不会开的我，没想过还能驾驶2万多吨的远望号。搞海上测控，对船舶航向和稳定度有着特殊的要求。任务时航向的改变，误差不能大于0.5度，如果有丝毫的偏差，将会直接影响到测控精度，甚至是错过测控时机，导致捕捉不到数据，操作中的过敏。所以舵手开船那可是马不得，为了能在短时间内尽快掌握岗位知识，确保在出海时正常参加任务，顾敏与自己较真起来，一有时间就缠着驾驶员和其他船员请教问题。晚上熄灯后，经常一个人到学习室加班学习业务，到声音混杂的机舱练习听令。最终他顺利通过出航前的岗位考核。如今的顾敏不仅在岗位上能独当一面，船上各项活动也总能看到他的身影。业余时间他还充分发挥自身特长，担任船上广播员、主持人，有重大晚会时还会经常上台表演相声、小品、舞蹈等节目，为船员们的海上生活增添一些乐趣。生活中的顾敏，03苏静可能是这群姑娘中最忙的一个人，前一刻还在底层船舱整理库房，现在有可能就在会议室布置会场，还没等她来得及喘口气，下一刻又要去上甲板挂横幅插彩旗。小姑娘的老家在山东，她的身上弥漫着山东汉子的洒脱气质，干起活来风风火火，说起话来干脆利落。大洋上的苏静来到远望号之前，他在才真正找到实现人生价值的舞台。妈了，我们刚刚完成了嫦娥任务，电视里有直播的，刚拨通家里的电话，没聊几句，船内广播里就传出找他的消息。匆匆和妈到身边，他又急忙投入到下一项工作中去了。工作中的苏静，谁说女子不如男，正是有了他们巾帼不让须眉的劲头，才有了远望号上一道独特亮丽的风景线。在驰骋大洋木星海天的疆场上，书写他们无悔的青春之歌。装备科技解放军新闻传播中心融媒体出品。